先感谢我们的客户选择我们凯旋机关。今天这个视频为大家演示一下，旁边这台手持式机关焊接机怎么使用。这个是焊接机，这个是送丝机。收到机器以后，首先我们要做的第一步是给水箱加水。这是冷却水箱，这是激光器。首先我们要给冷却水箱里面加水。给水箱里面加水，我们要选择纯净水。这里是加水口，这里是放水口。水加到绿色的区域刚刚好。我们建议水箱里面的水1个月更换一次。如果气温低于零摄氏度的时候，要给水里面加防冻液，防止冻坏水箱里面的水管。水箱加好水以后，我们来安装送丝机，把门关上。这是送丝机的电源线，一头连接送丝机，一头连接机器，直接插上去就可以。这是送丝机的送丝管，在前面接。现在连接送丝管。送丝机安装好以后，接下来就是连接气体。焊接一般用氩气，连接氩气，这是气管。焊接的气压我们建议是开到0.3到0.5兆帕。这是机器的电源线，是220伏的电源。这个接火线，这个接零线，这个接地线。现在已经连接好所有的设备，可以开机。接下来我们打开机器的总开关，在机器的后面。接下来打开急停开关。打开水箱，按下开关，水箱会打开。打开激光开关。现在机器启动已完成。打开送丝机。如果不需要送丝，可以跳过这一步。
从我们的控制面板里面选择我们要焊接的材料和厚度，选择材料，选择厚度，选好以后打开光达。以上就是焊接机的使用流程。如果你还有什么问题，请在我们视频下方留言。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不错过我们